请收看慧律法师佛学讲座。当一个人生命达到最圆满的时候，心中不住着，也无所惧，不可以做官，也不必把这个相灭掉，因为这个相相空无自性，相相本来就空啊，去除相就没有影子，放下这个假象观念就不存在，心中自然无相，不必去灭掉这个相，相相本来就空无自性，相相本来就空，心中自然无相，不强烈执着那个主观意识的观念，不会落入能所，了得一切法无我，心中无智，不会自爱，无法不通，没有法不通。所以六祖讲啊，道须流通，何以切智啊，这是生命圆满行，佛性就是我们的觉性，佛性是我们人类生命的终极圆满，佛性也能让我们生命有完美的人格，它是人类生命的终极圆满，从完美当中取出完美，剩下的依然完美。如果你能够大悟见性，生命到达了究竟圆满，般若智慧时时刻刻出现，如涌泉般取之不尽，用之不竭。如果有人就问师，请问师父说，上人什么是佛啊？修行怎么样才能够达到圆满？我告诉你，当下问的那个人，正在问的那一刻，现在的这一秒的当下，就是生命圆满处。为什么呢？心不起妄，万法无咎，正是生命圆满处。不起心，不起妄心，不动念，不动执着的念头，生命自然就圆满了。